直播室通知我这个勾，大家点一点啊，谢谢。你们可以用一些形容女生的一些美丽的词汇来形容我。嗯，手机用户点击一下头顶那颗黄色的心啊，把那颗黄色的心点亮就行了。然后感谢小伙伴们大驾光临。然后咱们第一个舞蹈跳一个什么类型呢？第一个舞蹈，大家喜欢激情的扣一，温柔的扣二，喊我扣三，都行啊。52嘛，你见过呀？说的跟真的一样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跳一个激情了吧，好吧，嘿嘿，欢迎大家来到993啊，谢谢。我来找个音乐，那咱们就开始吧。争取跳完这个舞蹈，你们对我有了新的看法。这种看法叫做膜拜。You've just entered a new dimension of sound. Get ready, Castanai. The devil is a DJ. Are you ready? Are you all ready?
有没有感觉有一点辛苦，有点累？哎，我刚才看到那个，你哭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是说胸小还是说脚小来着？我没看清，没看清啊！大脚，有那么大吗？哇，都小胸不小啊？看我们胸这么大呢。那个右下角有一个直播室通知我这个白框，大家点一点，然后呢点一点麦序一号麦和二号麦的关注啊。手机用户点击自己头顶那颗黄色的心，黄的心，那颗黄心代表着你们的颜色。行，改成大胸，改成大胸。你的意思说我要改名字吗？改成陶大胸。谁要叫这么赤裸裸的名字啊？你要改成一个低调内有内涵的名字还行。好吧，那我们下一个舞蹈跳一个什么类型啊？下一个大脚反正是不好听，改名我也不改大脚，打死也不改。一二三，大家喜欢哪一个可以扣在公屏上，随便都行。一二三，大家看喜欢哪一个。加勒林，我不想跳加勒林，好吧，那么就跳第三个吧。好，还没捕捉屏幕。谢罗杰哥，那好吧，那听你的来第三个吧。跟大家说啊，这个有露脚的部分，露脚的时候呢，你们不要在公屏老是扣大脚。我一分心，我就容易笑场。笑场，我就觉得对不起大家。所以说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千万不能让我分心，好吧？不想跳加特林，我来找一个其他的啊，来找个音乐。记得啊，别老叫大脚，我容易分心呢，跳这个舞蹈的时候。
买不起裤子，好吧，咱们来选一选下一档我们穿什么类型的衣服啊？下一档大家想看一个什么啊？超短，还是想看什么？扣在公屏上，随便扣啊，不要客气。来吧，三二一，感谢流星哥，听你的，那就超短吧，第二个就第二个吧。流星哥威武霸气帅，屌炸天。你的笔记本没进，我的笔记本我懒得换而已，反正大家能看得懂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好吧，那么还有一分钟的时间，大家想看一个什么类型的舞蹈，我们可以跳一个，还能跳个一分钟。闭嘴，我们扣三入五，我来找个音乐啊，大家稍等一下，三十五啊，谢谢。